太子殿下，公主连日操劳，想必也累了，早点回去歇着吧。佛莲有个小小的请求，不知殿下可否赏脸？天泉皇城乃是圣灵之地，我来的匆忙，也没到处转转。无忌太子对这儿最了解了，可不可以带佛莲四处走走？我已吩咐下去，只要公主愿意，随时有人带你去游览。可是，我只想那个人，那个人是你。公主，请自重。大胆逆贼，竟敢冒充玄机公主，给我拿下！殿下。怎么了，千雪？刚才翼王说的冒充佛莲的那个人是扶摇。你早就和佛莲勾结好了，等着害我是吧？少废话，交出紫凤腰牌，本王可许你个全尸。先看你的腰带系好了没有。父皇，千错万错都是儿臣的错，是儿臣顾虑不周，耽搁了接佛莲进宫的时间。扶摇根本不知我的身份，更不会因为这点虚名冒充别人。父皇，您是五州圣主，定然不会冤枉一个不知情的百姓。父皇。从小到大，我从未请求过些什么。但是今日，请您网开一面，放过他。若要论处责罚，全由无忌一人承担。人已经放了。但是能不能活，要看他自己的造化。公子，扶摇出事了，立刻派所有影卫去找。是。
该说的我已经都说了。若殿下能助力我完成此事，又能尽情直遂，成为天权太子，那我佛莲要嫁的人，自然就是翼王殿下您了。那就一言为定。翼王殿下鼎力相助，这份情谊，佛莲记下了。我为公主可是鞍前马后，连公主你不喜欢的人，我一并都给干掉了。难道公主不应该为我做些什么吗？此人武功高强，身怀绝技，翼王不是没吃过他的亏，应该知道，单凭殿下您的本事，是绝不可能拿得下他的。要不是这几日我未雨绸缪，让巧玲一直跟着，在他的3餐里动了些手脚，此刻殿下您能否站在这里，恐怕也还是未知啊。好啊，公主既然如此深谋远虑，那想必拿下无极也是信手拈来了吧？公主，你也莫要生气，我这只是替你惋惜而已。既然那无极他不愿意娶你，你又何必给他脸面呢？何况这天权的皇子又不止他无极一个人。如果你嫁给我，我定不会辜负你。殿下怕是忘了吧？昨夜我答应下的事，若您当上了太子，我自会义无反顾地嫁给你。你就非要去当那太子妃？是。我自幼便是众多姐妹中最聪明、最漂亮、最得王母欢心的那一个，可我偏偏却只是个2王女。就因为我比凤静之晚生了1年，这玄机女王的宝座我就得不到了。我这一生从来都没输过，唯有这件事，无论我怎么做，无论我怎么努力，我都赢不了。我能怎么办？要么我就做一个默默无闻的玄机2王女，要么我就成为全武州最尊贵的女人，连她玄机女王都必须仰视我。我要成为天权的皇后。
先前答应和你结盟，是因为你告诉我，你会坐上太子之位。就算我爱惨了无极，为了当这个皇后，我也可以牺牲了她。可眼下，殿下您还没当上太子，所以说过的那些话便不作数了。若是我夺到了太子之位呢？若是你夺了太子之位，那我便是你的女人了。